但是你是自己不会有感觉，完全有很多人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晚上睡觉其实是没有一个很好的睡，长期下来累积，它是会影响你整个人的健康。打呼的人一定有呼吸中止症吗？原来睡个好觉是这种感觉，他会停止呼吸，听到打呼也睡不着，不听到打呼也睡不着。怎样？你现在是他有在呼吸吗？你自己有以上这些症状，建议你去看医生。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的主题要来聊聊就是 Angie 的职业。今天就是以一个主持人的身份，我要来访谈他。这样自己你会比较轻松。对我自己很轻松，让大家了解呼吸治疗师这个职业是在干嘛的。对，今天会想要拍这个影片的原因，是因为从我开始申请到上课，然后到毕业开始工作，一路上都会陆续有人问我说，哎，你是学什么的啊？你是做什么的？然后每次只要回答说呼吸治疗师，他们就会那是什么啊？是医生吗？是护士吗？教人家呼吸的吗？呼吸治疗师简单来说呢，就是在治疗跟呼吸有关的疾病或是治疗方面，基本上就分几个大方向，就是像 acute care 在医院上班的，或是 community care 就是在一些长照，他们中文叫长照 long term care， 细分下来又有分什么氧气治疗啊，或是正压呼吸器，就是 CPAP 治疗。假设是在医院的重症病房的 ICU 在上班的那些RT 是最常见的。你觉得你会不会推荐大家这个职业？我觉得呼吸治疗师是收入稳定、好找工作，因为跟医疗相关的。可是就变成他职位也没有那么多啦，像可能一间医院的 RT 跟护理师的比例就没有，需要的护理师就比较多。我还是要跟大家讲，就是可能做 acute care 跟 community care 的大概的各自的优缺点嘛。你在大医院上班，可能你就是必须像跟其他护士医生一样，你是需要轮夜班的。好，我要跟大家讲，我觉得在医院的好处是你不需要 deal with 家属，根本不会跟你吵架了。我觉得你比较不需要去 deal with 人这个问题。对。但是我现在在做的呢，他们通常比较健康，没有那么严重，很多还会跟你吵架，质疑你的专业，或是他可能不听你的话。我觉得压力说实话比较大，但是相对性来讲，我会觉得比较不会无聊，因为你在做的事情比较多样化。在 community care 做的事情会比较单一，比较重复性一点。如果有些人会觉得比较无聊的话，可能就没有办法做这类型的。对，那你自己是哪一类？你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对，我现在做的是 community care， 专门针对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诊所上班。蛮多人有听过呼吸睡眠中止症，对，只是不会去治疗这件事情。对，有在使用就是 CPAP Continuous Positive Airway Pressure 这个机器，就中文翻译到正压呼吸器。基本上在台湾或是在亚洲使用的这个比例真的非常的低。你要怎么判断说一个人有没有呼吸中止症，有没有什么征兆或是症状？最常见的呢就是打鼾跟打呼嘛。为什么会打鼾呢？因为你就想象你的空气想要经过很窄很窄的呼吸道，就会发出那个声音。打呼是其实通常是你的舌头的后面肥大，你还往舌头后面堵塞了。胖的人比较容易会打呼。对，打呼的人一定有呼吸中止症吗？不一定。他可能会打呼，可是他可能很轻微，就是他可能对打呼的大小声有没有攸关你严不严重？没有，因为有一些人他很严重，可是他基本上不打呼，他是直接不呼吸。就是对，通常你年纪越大呢，你的肌肉就会越松弛。你年纪越大，你会有这个症状的几率越高嘛？对。那还有一个就是高血压，然后打瞌睡、尿频，晚上常起来尿尿，然后记忆力下降、情绪不稳、暴躁。你们身边有朋友或是你自己有以上这些症状，建议去看医生。然后你可以先去测试自己有没有，然后再决定你要不要接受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基本上有分3类。第一个就是阻塞型，英文叫 obstructive sleep apnea。第二个叫做 central sleep apnea， 它就是中枢型。最后一个是 mixed， 就是两个都有。对，那最常见的是 obstructive sleep apnea， 它就是阻塞型的。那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呢？基本上就是当我们进入到很深层的睡眠的时候，你的这边颈部的这个肌肉就会很放松，对，很松弛。就是当你睡眠的时候呢，你的呼吸道因为坍塌，变成它没有氧气到你的肺部里面，你会开始氧气量会开始缺氧。那当你的大脑缺氧的时候呢，它就是不想让你死掉，所以它就会把你叫醒来。所以你每次在进入深层睡眠的时候呢，你就会一直被叫醒。但是你是自己不会有感觉，完全 OK。呼吸中止症的人，很多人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晚上睡觉其实是没有一个很好的睡眠。那我们怎么
判断这个人有没有呢？就是我们会有一个睡眠的这个仪器，让他带回家去测试。那或者你也可以去医院做一个更精细的检查，在医院里面睡一天，它就是会测说1个小时你停止呼吸的秒数超过10秒，它就是算1次。那如果你1个小时超过5次，你就是算是有的。对，可是它是不是也有分轻微、中度跟那个？没错，5次到15次算是 mild， 就是轻微。那15到30次呢，就到 moderate 中度。那如果是30以上呢，就是重度。如果没有治疗呼吸中止症的话呢，你也会增加罹患就是心血管疾病，什么高血压啊，或是中风啊、糖尿病。它不是一个你今天不治疗，明天就会死掉这种东西。可是你每次睡觉的时候，你的身体根本都没有好好的得到就是睡眠。对，如果你长期一直不去管它的话，它是长期下来累积，它是会影响你整个人的健康的。它会增加心血管疾病，因为你想想看，你睡觉的时候你缺氧，你的心脏就会一直跳，想要去补那个氧，可能会有高血压的状况、心律不整，或是可能会增加什么糖尿病啊、肥胖啊各种的身体健康。所以 central 的话呢，跟刚刚的比起来 ，obstructive 就是阻塞性，就是你的大脑有 send 那个 signal 到你的那个，你有想要呼吸，就是你是有 drive 的，可是因为堵住了，就是它就是坍塌，所以它就是没有空气进去。那 central 的话，就是你的大脑没有正确的传送这个讯息到你的呼吸的肌肉，就是你根本没有 drive 要呼吸的。他会觉得我明明就很瘦啊，或者我很年轻，我怎么会有很大的原因是有可能就是天生的基因。对，我刚本来就想问呢，这个会不会遗传？会，就是它就是个命运的决定。有时候你就是可能天生近视。好，就想有些人天生就是视力超好，他每天晚上都在那边看，就是 iPad 什么，然后就是微近视。有些人他天生就是容易肥胖肌，这样讲好像就比较可以理解。能不能透过就是治疗，让你可以变好？他们有些人会觉得我戴3天或戴1个礼拜或1个月，以后我就好了。No, it's not like that. 就是 unfortunately 先天性基因上的呼吸中止症，它是没有治疗的。就是如果你是因为你有一点肥胖的话，就是你是因为肥胖，或者你常常喝酒，因为你喝酒也会造成你的肌肉过度松弛。如果你是因为这些外在的因素的话，你可以靠运动，靠就是减少喝酒去减少。但是如果你是天生的话，就像我天生如果会近视，我就是要戴眼镜。可以去雷射，就像其实这个东西它是有手术的，但是手术第一它比较侵入性治疗，对。第二它费用比较贵，第三就是它没有办法100%保证你以后就不会。我觉得如果你怀疑自己有，或者你怀疑身边有的话，我觉得第一件事情就是先去看医生，先去做测试看有没有。你之后要再考虑各种不同的 option， 再去更深入的去了解。很多人他来之前他不觉得他需要，他觉得我30年来40年都是这样过活的 ，and I'm still alive。结果他们试了可能1个礼拜、2个礼拜之后，他们就会回来跟我说，原来睡个好觉是这种感觉，是真实的案例。就是我上礼拜才遇到，他就进来，然后就很愁苦说，一直之前很抗拒，但我现在决定我要来尝试这个东西。我问他为什么，然后他就说，因为 it's affecting my relationship。他说这已经影响到我跟我的太太，我们已经要分房睡了。他是更严重，他会停止呼吸，然后又。然后他老婆就是听到打呼也睡不着，不听到打呼也睡不着，因为他觉得说怎样，你现在是有在呼吸吗？年长男性的几率比较大，可是年轻人、小孩都有可能。你不要把它想象成是一个好像疾病，因为有些人他不希望别人看自己是个病人，好像我是很脆弱的。那就很快的帮大家整理，基本上就是如果怎么睡都睡不饱的症状，对，然后打呼很大声，对，睡觉的时候就是有人跟你说，你好像停止呼吸，对，那你可能有呼吸中止症，可以考虑做一下治疗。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大家对就是我的职业呼吸治疗师还有什么疑问的话呢，欢迎在下面留言，欢迎大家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身边的亲朋好友。那我们下次见啦，下次见，拜拜。